哎，小辉，赶紧转移！别着急啊，气儿匀了再说。鬼子要突袭这儿，我们的人已经看到了钱玉坤还有罗富贵进了小海棠的家里。怎么可能啊？肯定看错了。即便是看错了，我们现在转移也是万全之策。乔继山，你要是自己一个人的话，率性而为，死了也没有什么可惜的。哎，不是你，你打住！怎么说话呢？跟你是想让我死了，你好改嫁了是吗？哎呀，我现在没有时间跟你在这开玩笑，你赶紧弟兄们撤吧。既然你这么大的时候跑来，我信你一次啊！但是如果说你这个情报错，必须给我磕头谢罪。啊，娘娘，从来没见过女八路磕头吧，今儿让你见识一回。兄弟们，新一册上山。等会儿。如果鬼子来了，我得给他喂点厚礼。走，让他们快点，后面跟上。我跟你说，六子啊，让弟兄们加快速度，不然的话，乔继山。 要落在龟田手里，麒麟天我们也拿不到了。明白，弟兄们都精神着点。走，快点，后面。哎，别开枪！别开枪！ 是有点悬哈，漂亮，真过瘾，怎么样？够热闹吧？看来八路够厉害的，玩真的了。幸亏龟田想潜入陷阱了，要不然炸的就是咱们了。六子，让弟兄们赶紧撤。 不然让龟田撞上，还得冲咱们发些火的。兄弟们，撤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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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撤
回你信了吧，大伙儿，你今儿算是逃过一劫啊，不用磕头了，恭喜你。哎呀，大力，你不要这个样子好吗？罗富贵啊，罗富贵啊，你让我说你吃饱呢？啊，卖药求荣，对吗？对。贪生怕死，对吗？没有，哎，这就算了，问题的关键在于，你居然让八路看了笑话，你说怎么办？兄弟们，我晓得，这个事情是我做错了的。屁，软骨头，我不是软骨头。我跟你们讲，钱玉坤拿枪顶着我的脑袋，我除了头皮发麻。 我一点都不怕，我跟钱玉坤讲，你杀了我，我也不会出卖兄弟的。仗义，嗯，不对，要不是你，那鬼子咋来的？对呀，咋来的？啊，对呀，你肯定当软骨头了。不是这个样子的，我是为了挽救我们的同胞姐妹啊。罗富贵啊，你这个脑子是不是？你怎么？ 怎么开始胡言乱语了呢？不是，是小海棠呀！钱玉坤他要杀小海棠啊！小海棠如果为我们而死，那他都冤枉啊！你行了吧？我告诉你啊，我早就看那个女人不是什么好东西。错了，要不是小海棠，她苦苦哀求我这条命，早就被钱玉坤枪毙了呀！那我问你，你这么长的时间，你为什么不跑回来给我们这些人报个信儿呢？就是啊。 是这个样子的，钱玉坤啊，他派手下一直跟踪我，一直在盯我的梢。哎，我带着他们的手下啊，在县城里来来回回、上上下下跑了8个来回，我后来终于把他们给拖趴下了。可是我也被拖趴下了，这个城门也关掉了呀。乔志山，啊，你怎么施舍行堂啊？ 他为了一个女人卖我求荣，怎么着？我绑他绑错了吗？哎，张八路，不是这个样子的，我是为了挽救我们的同胞姐妹啊！放屁！姐什么妹啊？罗富贵，我告诉你，这个天底下的女人姐妹就没有一个是好东西。你不是女的，你是八路，你也不算。小海棠她也是筋骨不朗，须眉啊，筋骨个屁！ 罗富贵啊，罗富贵，我说你什么好呢？你把我平时跟你说的话全都忘了，啊？咱们锄奸队讲究的是一个义字，重的那是一个德字，对吧？对，你丢了义气，你缺了大德。哎呀，即使是我今天想放过你，汤贵也不容啊！大力，醒醒！得嘞！哎哎，大力。 大力，不要这个样子，啊，不要啊！我都是兄弟呀、啊，大力，不要啊！啊，我下不了手，你可真行，你平时杀猪的时候不是挺利索的吗？猪比他好杀，你们要杀就杀，不要侮辱我的人格，狗屁人格！嗯，看来今天只有我亲自动手了，来，啊！ 哎，顺民呐，嗯，不要拦着我啊！亮亮，啊，你可千万不要拦着我！大力啊，不要拦着我啊！嗯，我不拦着。张同志，你也不要拦。前辈，哎，好。罗富贵不能杀。嗯，罗富贵抗敌有功。 嗯，只要改过自新，就可以将功赎罪啊！对呀，既然你求情，我就卖你这个面子。罗富贵的脑袋暂时寄存在他的肩膀上。哎呦，哎呦！张八路啊，昨天你送来一个人情，今天我给你一个面子，咱俩这个人情。乔继山，你不要忘了我们之间的约定，只要我们八路军消灭了冒名的锄奸队，我们就参加八路。我答应你，对吧？我乔继山言而有信啊。
福贵，好好谢谢张八路。张八路，谢谢张八路。张八路英明啊！大力，快快快！曹云山，哎，你怎么答应的那么爽快？我心中有底啊，数量。凭什么这么自信？你们八路抓这几个人呢，就好比是拳头打跳子，你有劲你使不上，我们就不一样了。 我们人少啊，激动灵活嘛。那我准备要实战观摩一下。观摩观摩，这是好好的向你们学习学习呀，看看你们这一仗究竟是怎么打的。你这个人嘛，老喜欢指手画脚的，不合适。这一次我只戴眼睛和耳朵。哦，只看只听不说。那行，既然你这么有诚意啊。 我让你观摩，而且我让你观摩个全套。亮亮，你现在到城里去打探消息，跟其他人说原地待命。知道了。得到了乔继山的线索，你为什么不报告？太监，你这不明白，当时情况紧急。 我得来不及报告，我怕乔继山跑了。你这是狡辩！太监，我这绝不是狡辩，我这是歪打正着。你想啊，咱们现在手里有钓饵，还怕钓不到乔继山那条大鱼吗？什么意思？但是我有个请求。 一旦锄奸队进了城，上了套，皇军就不要出动了。为什么？因为皇军火力太猛，乔继山一看你们出现，肯定就开溜啊，我们就抓不到他。再说了，我保安团也有300来号弟兄，还对付不了这几个土八路，所以我建议太君。 坐山观虎斗，找你的吧。嗨！抓起来！没钱，知道吗？ 谁打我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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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怎么谁打我？哎，王少市民，你那滚地雷做好了没有啊？ 好了，啊！哟，编草鞋呢？你们这八路都得会编草鞋啊？这是自力更生，艰苦朴素。说你这么一个娇滴滴的大小姐，还干这个呢？ 找点事儿，没事儿，有事儿。你昨天说那个观摩对吧？你说你会不会搂不住？这你放心，我不是跟你说过了吗？我绝对不，我只戴眼睛和耳朵。当然是最好了，可是我就怕你万一你搂不住，你就想。 你是怕这个是吗？啊，你说你这么贵重一个东西，你怎么能随便放在桌子上呢？看来你还是很守孝道的。但是我有言在先啊，乔继山，就是在关键的时候呢，我必须要凭着我自己的良知发表一些我的意见和我的想法。你这个不反对吧？合着你说了半天，就是说关键时候你还是会说，对吧？你要这么说也行。
我还爱你，真的。你要不要？哎呀，我告诉你啊，我就是担心这东西。哎呀，揣兜里我心里踏实多了。我有个事儿要跟你说。这段时间呢，我会向上级要求一下调动工作。那我们以后见面机会就会少了。不过这样也挺好，省得我老让你难堪嘛。难堪？没有啊。不，你这调动工作，你为什么呀？啊，我明白了，你的意思是说你不管我们了。我也管不住啊。有的时候吧，你偶尔说那么一两句话吧，挺管用的，对吧？你说我们这几块料，这进城啊、出城啊，这干了这么几件漂亮事儿，这其间有你的功劳。 真的，真的，那我就算没白费口舌嘛，哪止费口舌呀、啊，你这小命都快搭进去两回了。就我们这几块料，没人把我们当盘菜，也就是你。哎，这话说的我心里挺感动的啊，虽然有点夸大其词吧。哎呀，反正啊。 要是没你在我这背后撑着，我心里没底。什么事儿我也干不了。我天天的，他为什么要调动啊？个人问题。什么个人问题？哎呀，你就别问了。哎，我说张小辉，是不是有哪个孙子不堪言给你介绍婆家了？是。 和感情有关系，我猜着了吗？我告诉你，张辉啊，咱俩定的是王小青，这满世界的人都知道。从小这老辈子就定下了，你别把我给逼急了。我告诉你，我回头告诉我爹，半夜找你爹谈去。你说这什么事儿啊？你可以不认，但是我不会不认。嗯，我回来不是时候啊。 你真行，你这么来的太是时候了。什么情况？你惦记上女八路了？我惦记她又不是一天两天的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那你也不能满院子追呀。我喊着。我什么时候满院子追了？我就早上起来站这说了半小时话。我说正事儿呢吗？他们在现场。在现场。集合！兄弟，亮亮已经搞到情报了，冒充咱们的那五个人啊，现在就在县城呢，收拾家务事儿进城去。不行，这不是明摆着引诱我们上钩吗？我们问，别听他的啊，收拾家务事儿，准备走。不可信。 这是金毛信，下山赶紧交给团长。是。这你们怎么都跑这儿来了啊？这，你们知道不知道，这假锄奸队员到城里来，不就是为了把你们引出来吗？然后对你们下手，怎么都不明白这事儿啊？月姐，你着什么急呀？ 老子也不是被吓大的，我就告你吧，就是日本宪兵队下帖子让我去，老子也不惧。哼，根据我们前方通讯员的汇报，他们每一个人都有非常强的作战技能。他再有非常强的作战技能，假锄奸队那也是假的。他们有古大力吗？能摔倒一头牛的古大力？有王大明白吗？王大明白制造的炸药能把全县城炸个底朝天。 我们还有薛亮亮，不但能吃，枪法还准呢，百步穿杨，百发百中。还有我，虽然我看起来什么都不会，他们有我这脑子吗？
我熟读兵书，运筹帷幄。他们有账会吗？懂政策，对吧？他们有这人才吗？我们还有罗富贵呢。我们罗富贵啊，能说鬼子话，还能开汽车。罗富贵呢？我怎么没看见罗富贵啊？罗副部长，来，您里边请。啊，您这是稀客呀、啊？哎，这边雅座请吗？啊，不不不，这里就好，这里就好，谢谢谢谢。好，那您随意。赶紧走，走走走！哎，都站住！别急，这个时候谁也叫不回来了，赶紧通知精英部队准备战斗。快快的走！也穿个西装打个领带，帮帮忙好吗？你这个领带太土了。他腰上也插两把杀猪刀，你是杀过猪吗？你雷呢？嗯。哎，亮亮，你看，这姑娘腰里还别着飞镖呢。嗯，是。哎，胖妞。不认识吗？别说了，你们什么道啊？这不很明显吗？我们是正牌的狼牙锄奸队啊！哼，终于露头了。到后边给我堵住！前方危险，快！兄弟们，小心，小心啊！亮亮，你现在赶紧找一个地方把他打死，我们来吸引他的注意力，赶紧走。嗯，走啊！你万一他打着他怎么办？说了让你把枪放下，你是个杀猪的。你会使枪吗？对呀，别吵了，你们，哎呀，你们干脆打死我好了，快走吧。前后左右围了个水泄不通，太好了，连只苍蝇都飞不出来。好了，绝对不能让他跑了。你们俩都别拦着我，我弄死他！哎呀，你别跟我说了。啊，我去。
啊，富贵，哎，富贵，没事吧？鬼了！这小鬼子怎么说话不算话呀？赶快放人，让房顶上的弟兄们撤！如果他们要是跑不掉，咱们就冲进去，乱枪把乔志山给我打死！明白。乔地山，过来投降吗？不好，我们被日本人包围了！乔志山，赶紧撤！听见没有？咱们被鬼子和伪军包围了。嗯。撤！赶紧撤！好，走！报告太君，乔继山就在里面。活捉乔继山！嗨，活捉乔继山！哎，等等，太君发话了，要活捉乔继山。弟兄们冲进去之后，不能乱开枪，要保持战斗队形。八嘎！冲！啊，冲！全城戒严，挨家挨户的搜查，绝不能放走乔继山。哎，撤退！没有我的命令，谁都不许开枪。去东门，城外有部队接应。东门，咱们抢辆车，从东门冲出去，快！去前面看有没有埋伏。好。富贵哥，嗯，你教我开开呗。这个开车啊，不是你想象那么简单的。
想当年我在东京勤工俭学的时候，我是一年学徒，两年帮助，第三年才摸到这个方向盘的。抠样！哎，我叫你开枪，你叫我开车，咱俩换本事呗。你那是个武夫的活，我这个呢，是技术的。不能瞎碰的，把鬼子引来怎么办？不知道啊，怎么打呀？你说谁能把这玩意儿弄出屁来，滋溜一下子就跑了？大伙儿，哟，你小子把这家伙给推回来了，你试试。哎呀，好好好，哎，咱们一团里边有没有人会骑着铁驴子的？团长，锄奸队那罗富贵会啊，甭说这铁驴子。就是小汽车，他也给你开跑了呀！好啊，哎，叫来叫来叫来！哎，对了，哎，团长，你说咱要把这铁驴子拉回根据地，能不能换10条汉阳道？你还挺会过日子啊！小景生呢？啊？哎，刚才我在那后山看见了，不见了。刚才对。哎，小伙儿，你应该把你们的那个什么首长，对吧？首长请来给我们大家道歉吧。今天要是没有我们八路军，你们应该早就成俘虏了吧？哎，你看你这个人啊，那可不一定。我发现你平时挺严肃的一个人，怎么关键时候你净耍无赖呢？啊，这不赖皮吗？是吧？行，娃娃亲的事儿咱不提了。可是咱们那赌是当着这么多兄弟的面打的。哎，这弟兄们可都是长着眼睛的啊！今天要不是我们在这儿的话，你们能活着回来吗？不能。古大力，你跟谁一伙的？这个实事求是啊！大力，我看好你，诚实，不像某些人呢啊！明明是输了，就是不承认。季晨，当八路也挺好啊。季晨哥，这护林队的好多兄弟都在八路军了，这不也算团圆了吗？对，我跟你说啊，这个东西吧，你们二位就别说了，我明白了。好，我没有说不当八路吧？可是像我们这种人才，这种能力，那不能白去吧？我觉得我去到八路那儿，至少应该给一个营长，对吧？众位兄弟，至少那一人也得混个连长吗？哎，对，连长，连长多大官啊？亮亮，连长不小了，带100多号。小季山，不是你这么看着我干嘛呀？我说错了吗？八路我们可以去，可以当，但是要名副其实。不能去当大头兵吗？我营长过分吗？连长过分吗？凭什么给你营长啊？就凭你杀了几个鬼子，杀了几个汉奸。我说张小慧啊，如果说我们要是能把井上狗熊的头拿来，给个什么官？井上大熊。对啊，那可不是猪懒羊脑袋想提就提的。嘿，瞅你说的，对于我们来说没什么太大难度，你瞧好吧。走。坐吧，出个门你还穷讲究。我说你们几个啊，一个都耷了脸，不就参加个八路吗？至于吗？八路有什么好处啊？人家有军装啊。军装怎么了？军装比咱这精神。我也没法说你啊，你就是个造地雷的，我真服死你了。那一身粗布衣服把你就给迷住了。要我讲啊，参加了八路呢，就有了依靠，有了组织，是吧？行了吧你？你天天嘚啵嘚啵也不嫌烦。大力，你说两句。我说啊，
反正参加八路了，就能跟护林队的兄弟在一起了，热闹。赶大集还热闹呢，你怎么不赶集去啊？让你说两句就说这了，兄弟，你说两句。你再叫我兄弟，我立马马上当八路。还长脾气了你是吧？我瞅你们这一个一个，你们是诚心的，诚心的跟我过不去，诚心的唱对台戏。其实吧，我也没有说就一定不能当八路，对吧？只是咱们这么轻轻松松就去了，不行，掉价。也是啊，这过去当土匪还讲究拿个投名状呢，是不是？说的对，大力这话我爱听啊。你们想想看啊，如果说咱们现在把这个井上狗熊的头往这个八路军孔团长面前一放，那是什么感觉？那是什么成色啊？这胸膛挺得高高的，我们可以提条件，我们可以让他呀把咱们护林队以前的老弟兄都聚在一块儿。哎，这是个好主意。当然是好主意了，问题你要知道这个主意它好在哪里。好在啊，我们掌握了主动权啊，咱们可以到了八路那儿有自己的一片天。既然哥说的对，你就知道说对，错过吗？事情没你想的那么简单吧？事情也没有你想的那么复杂。说实话啊，井上狗熊的头要是真是拿不到了，没关系，咱们拿个井下狗熊，对吧？井底狗熊之类的，只要是当官的，没那么难。对对对，哎，咱这就去。哎，别着急，别着急啊，咱们今天呀，吃好喝好睡好，明儿再说。哎，对对对。什么？不给营长，还就不来了？而且他还说要提着井上大熊的脑袋来当见面礼。干什么？啊？他以为当八路是出来练摊啊？他讨价还价了他。就是，我看也是。哎，哎，我说小花，你可别这么想。哎，你坐下坐下，坐下。哎，喝水不？给他倒水。是。你不能这么想啊，是不是？你看这乔继山啊，他虽然是一身的旧习气，但是他抗日坚定啊，这就是，这就是可取之处啊，是不是？再说了，他手下那几个兄弟那都是能人啊，啊，嗨，你就单说这罗富贵啊，那是个能人啊，他会开汽车，他还会讲日语，你说咱们团有吗？他没有啊。哎，你说那另外几个兄弟那也是身怀绝技啊，要是他们能够加入八路军，那咱们一团那就算是捞到宝贝了。可是你别可是啊，你可是什么呢？他是初生牛犊不怕虎，咱们不能让他被老虎咬上一口。哎，我告诉你，这乔继山去刺杀井上大熊那是凶多吉少，你必须严密注意，必要的时候警卫连伺候上，保证他们的安全，不能出差错，是不是？你喝喝。老大，你能确定这个鬼子每天都来啊？嗨，我呀从来都不打没有把握的仗，亮亮兄弟早就先勘察好了，这是小鬼子的重地，每天呢按时按点都有鬼子的军官来巡逻。嘿嘿，如果说呀咱们拿下这炮楼，亮亮兄弟记头功不稀罕。哎，吉山哥，我问你啊，在你心里我到底是男的还是女的啊？你总亮亮兄弟亮亮兄弟亮亮兄弟。这个我不说，你让大家说说啊。你这个自强啊，见我没事上树掏鸟窝去啊，从树上爬下来就撵黄鼠狼，这有哪个女孩子像你这样啊？啊，再者说了，你那枪法啊，百发百中，老爷们都比不了你。要说
这就叫巾帼不让须眉啊！你闭嘴！哎，纪山哥，你刚才说每天都有鬼子军官巡逻，是那个井上大狗熊吗？咱要求别太高，只要能弄死一个小鬼子当官的啊，咱们就能换个营长连长看看。总会回到